飘逸成立于2002年，其实前面十年飘逸更多的都是服务于欧洲的一些中高端的户外的品牌，那我们可能会服务超过100个中端的品牌客户。那我们在国内市场提供的其实是一种一站式的这个解决方案，所以我们陪伴了很多品牌深度的这个成长，包括像波司登，我们从2018年和他一起去创造 GB 系列，包括今年波司登上市的这个风衣羽绒服，它的这个绝大部分的一些材料的研发都是我们深度去参与的。我们一直在讲，就是飘逸从十年前制定两个长期战略，一个是设计型销售，一个是无边界合作联盟。我们对战略的理解，我们认为战略的核心就是其实就是效率。那跟 Style3D 的合作其实也是基于这两个字，我们认为所有的数字化，我最终解决的其实是一个效率的问题。对面料研发端，我们采用了 Style3D 之后，就是它有一些数字化之后，其实是会让我们更多的信息是更透明化的。比如说我们客户的这个选样啊，数据的沉淀啊，能够为我们的研发提供更有时效性的一些支持在里面吧。原来我们传统的参加展会需要销售人员把客户的需求记下来，回来之后我们再开始去对接。那么现在如果我们通过 Style3D 的这个系统之后，那客户在线选样，选样了之后所有的这些这个结果数据可能同步就传输到了我们的整个 ERP 的这个终端，然后同期可能就是给到客户的信息也是更准确的，就减少了太多人为的痕迹在里面。那么再往下就是我们的数字化的展厅，因为大家都知道现在疫情的条件下，那虽然我们的主战场应该在欧洲，但是我们已经2年左右的时间都没有办法出去了，那我们希望能够把我们的数字化的展厅能够展现给我们海外的客户，能够缩短我们之间的这个物理的距离，这样子他们可能就我从一块面料到看到一块成衣的效果，它变得是更加直观。这些都是属于短期内我们希望能够去达成的。那如果是更长期的，我们希望 Style3D 能够把我们在脑海当中构造的这个纺织无边界合作联盟的这个生态链条，最终通过数字化的方式把它串联起来。其实我们的无边界合作联盟，我们叫现在还是一个 1.0 的版本。iWarm 这个产品，它其实横跨了4个行业。其实我们就是用无边界合作联盟的这样子的方式，因为我们是联合了中科院的新材料的这个行业，然后联合了哈工大的电子的行业，然后有我们这个纺织服装的行业，还有互联网的行业，那所以它算是在智能穿戴领域里面的一个突破在里头。那今年我们也是第一个加入到这个华为的技术生态链和渠道生态链里面的一个服装的一个品牌在里头。可以不谦虚的说，我们在这个行业内是处于领导性地位的。那我觉得最终我们要去实现这个无边界合作联盟，其实还是要通过数字化的手段，才能让大家的这个工作的这个效率，协同的效率是变得更高的。所以我们其实对 Style3D 也有非常大的这个期待在这里。也是很开心我们也能加入到 Style3D 这个大的家族里面去。科技跟美观其实它缺一不可，这个是我们对做产品的一个态度在这里。